弟弟，阿姨到底去哪里啦？她已经好多天没有回家了。说什么？你什么都不记得了吗？记得什么？她又没有跟我讲她去哪里。你不会在跟我开玩笑吧？你到底在讲什么啊？你是认真的吗？你真的什么都不记得？难道你知道她去哪里了？我只是想问你，你真的不知道她去哪里了吗？我请问你，今天你会知道妈妈去哪里了吗？阿姨不就跟妈妈一样，一声不吭的就离家出走了吗？说好了，我们不提她的。这些莫名其妙的。妈妈是妈妈，阿姨是阿姨，我们明明就说好我们不提妈妈的。你脑子里到底在想什么啊？我再问你一次哦，他妈的不知道阿姨去哪里了吗？这个问题不是我先问你的吗？算了，当我白痴来问你这个问题。前几天吃饭的时候，我还以为你好像已经长大不少，其实只不过是一个爱乱生气的屁孩而已。刚刚你们在吵什么啦？啊，陈金峰啊，全垒打啊，陈金峰全垒打，全垒打，全垒打！就在讲阿姨啊。阿姨，她讲她干嘛啦？阿姨已经不在家这么多天了，我总觉得有哪里怪怪的。啊，前几天小雨就说啊，就是那个打麻将啊，没事啊，没事啊，哈。全垒打，陈金峰，全垒打。出现，峰哥在这时候打出了今年在台湾系列台湾大赛的第一支安打。对啊，陈金峰，啊，我爱你啦。